各位评审委员，你们好，我们是五金四甲专题组别第5组，我们所要报告的主题是网际内容管理系统在精密机械工程教学与研究上的应用。指导老师是严家明教授，组员有郭化、高敬安、林光浩、林佑昌，我是报告者林佑昌。简报的内容有研究动机、网际内容如何提升教学与研究应用、分散式系统、伺服器架构、网站的应用、总结。研究动机，作为重启五专第一届的领头者，我们不仅在开创新的道路，也必须成为学弟妹们的标杆。在五专的生活里，从国中跨进大学的这个过程，我们都曾经面临过环境的不适应，或者是学习模式上的转变，也曾经彷徨无措过。而现今网际网络的普及与网络快速传播与散布的特性，使得资讯的传递与获取变得更加容易。因此，专题研究以网际内容管理系统的设计概念，融入教学型入口网站，更贴近学生的服务项目，并引导学生有兴趣、有需要且有意愿性的利用此网站进行交流，共创一个内容丰富、便捷管理的精密机械科学习论坛。希望不只是提供学生在学习研究的过程能够留下具体的成果，也能有效地呈现更细部的历程与资讯，以作为学习与研究更有力的佐证资料。如何提升教学与研究应用？研究显示，人类的学习形态可分为主动学习与被动学习两种，而当两种行为同时进行时，能使学习成效大幅提升。而被动学习是透过老师的上课传播知识，使学生进行吸收与学习，或是透过网络及大众媒体接收资讯，这些都是常见的被动学习，也是人类大部分获取知识的方式。主动学习则是学习者在接收到资讯后，主动并有意识的思考，在脑中形成一个自己理解的方式，或是产生其他疑问，再去透过搜寻资料、主动研究，或是与人讨论，甚至透过教学等行动进行的学习方式。而从费曼学习法的角度来观看，相比于一般学校里的教学环境，数位化的教学网络系统可以更容易设计出让使用者主动学习的教学环境。透过研究、记录、写心得，甚至教学的方式，与我们脑中的被动资讯相辅而成，可使资讯吸收的效益增加。而网际网络有别于传统，不一样的是学习模式的影响及转变，也形成一种能由资讯科技来促使学习效能的方式，而达到探究知识的方法、历程与自我省思。这些资料可进一步用来评量且取代单纯以测验或研究报告来代表学习者的学习成绩。而我们使用到的技术有分散式系统以及内管理系统。分散式系统是一种将硬体设备或软体元件分布在不同网络主机上，藉由彼此之间的网络进行通讯与协调的系统。由于电脑硬体的成本降低，且网络已经相当普及，软体系统执行的环境已逐渐采用分散式运算的架构，能够达到在多部电脑上来共同完成分散式处理的工作。分散式系统也是由中心化网络、去中心化网络、分散式系网络以下3个系统架构组合而成。内容管理系统则是可以将相关内容集中储存，并具有群组管理、版本控制等功能。版本控制是内容管理系统的一个主要优势。我们的伺服器架构主要由 Windows、Fossil、NGINX、NSSM、Stano、Python、Google OS 所组成。在我们的网站主页上点选 Home 键，可以看到是我们专题的内容资讯。再来点选 Timeline 则是版本控制，看得到我们资料上传的时间轴。点选 Form 进入论坛页面，可以看到各种主题的课程资料。点选登录论坛的选项，透过 Google OS 开放第三方授权，则可以使用学校 Gmail 账号登录我们的论坛。在登录的状态下，点选建立仓储，则可以创造一个自己的独立仓储。点选 Files 选项，则可以看到各个分类的储存项目文档。点选静态网站，则可以看到嵌入式文档以 URL 方式呈现。